思维决定了一个人的认知水平和解决问题的能力。思维能力得不到提升，再努力也只是事倍功半，不会有质的改变。不管是陷入困境还是个人价值得不到发挥，归根到底都是因为思维方式出了问题。有时候我们已经够努力了，却还是看不到生活有所改变的迹象，内心就像陷入了一个迷宫，迷茫而焦虑。爱因斯坦曾说，这个层次的问题很难靠这个层次的思考来解决。那如果这个层次的思考失效，我们又该如何找到出路呢？你好，欢迎来到意林读书，每天一本好书，带你踏上思维与财富的双重升级之旅。何谓破局思维？所谓破局，简单点说，就是解决复杂问题的能力。当直觉让我们走入某个困境，只有打破现有的局面，才能看到更大的世界。举个简单的例子来说，大多数人只能从自己不喜欢的工作开始，并且多数人对这种不喜欢的工作抱着勉强接受、不得不干的消极态度，因此对分配给自己的工作总是感到不满意，总是怪话连篇，牢骚满腹。这样下去，本来潜力无限、前程似锦的人生只会白白虚度，由此人生也陷入了负循环。现实是，一个人能够碰上自己喜欢的工作的概率恐怕不足1/1000、1/1000,000,000。而且即使进了自己所期望的公司，要能分配到自己所期望的职位，从事自己所期望的工作，这样幸运的机会几乎没有。如果我们还不肯抛弃工作是别人要我做的这种不恰当的意识，就无法从这个局中解脱出来。那么这个时候如何破局？那就是无论如何必须得喜欢上自己的工作。与其寻找自己喜欢的工作，不如先喜欢上已有的工作，脚踏实地，从眼前开始。寻找自己喜欢的工作，往往就像寻找一座空中楼阁，与其追求幻想，还不如先爱上眼前的工作。这种想法就是破局思维的极致体现。真正能让你摆脱负循环的，不是消极应对，而是懂得改变心态，改变自己的思维方式，这样人生的良性循环就开始了。卡伦·霍妮《我们内心的冲突》这本书中提到，我们越是正视自己的冲突，并寻求解决的方法，我们就越能获得更多内心的自由。然而，破不了局的人会把时间都花在跟自己的内耗中，在自我内耗上多花1分钟，就少1分钟去解决问题。破局的前提要识局，所谓的局，就是你身边各种资源之间相互关联和相互作用的状态与关系。它就像一个网一样，把所有参与者都网罗其中，我们都在其中，利益均沾，风险共担。起初有很长一段时间处于任人摆布的状态，以为只要把手头的工作做好了，就能自然而然地被重视、被重用。直到很多年以后，才渐渐明白过来，除了那些张贴在墙上的条条框框的制度和规则之外，还有众多我们看不清摸不着，却又实实在在地影响着每个人的潜规则。比如，如果单位的1把手和2把手不和睦，就算你不愿意选边站队，成为某一方的人，但你的言行举止以及由此体现出来的价值观，旁人就已经把你归类了。任何一个单位或部门都会有这种现象，你若是局外人，那就只有做事的份，大概率会失去升职加薪的机会。因此，在确认自己工作方法无误、工作业绩不差的前提下，就不要一再苛责自己了。很多问题已经不是你的能力水平问题，而是在这个局中你的被边缘化程度问题了。当一个人认清了周围，认清了自己，也就真正认清了自己所在的局，如何进退这个问题也才会清晰地浮现在脑海中。从更高的思维层次上改变，才能在根源上解决问题。破局的关键在于解局。那么如何解局？我认为在解决时，首先需要将自己的思维提高一个层次，以高层次的思维角度观察事物，才能从根上解决当下存在的问题。一个人的思维系统是非常复杂的，我们脑子里可能存在着各种声音、想法、评判，
而外界成千上万的讯息也在不断地涌入大脑。所以有时候我们会下决心做出一些判断和抉择，然后付诸行动，但过不了多久又会因为内心的无序，精神上的熵增。熵是度量混乱程度的一个单位，我们内心失去秩序，心情不好的时候，就是一个精神熵不断熵增的过程。心情越不好，精神熵就会越熵增，半途而废。大部分人都容易陷入思维的瓶颈，不确定自己的努力是否有效，不知道自己的改变能不能有持续性，至于短暂利益和长远打算之间的取舍，更是无从抉择，整个状态就是困惑、纠结和迷惘，从而当下的难题也自然成了一团迷雾，无法看清楚其中的关键和本质。不过，尽管思维有其复杂性，但是当我们的大脑在思考和决策的时候，还是有其不同的逻辑层次，从上到下依次如下图所示。一、价值观、信念层面。价值观就是人的价值，你抱怎样的想法，你就会成为怎样的人，你的价值观决定了你这个人的价值。这里的价值观也可以说是一种坚定的信念。比如，在我看来，所谓坚定的信念，就是利他的美好愿望。信念能够给人莫大的勇气，一个人为了坚守信念，有时甚至不惜牺牲自己的性命。在这思维层次上，我们会考虑人应该如何活，人应该持有怎样的心态，人该为社会为世人做些什么。二、能力层面。所谓能力，就是指智能、运动神经或者健康等，这是由父母或上天授予的，带着优秀的资质来到这世上，在漫长的人生中，这是最初被授予的一笔重要的财富。能力层面则与一个人在现实中能有的选择相关，每一个选择都是一种能力，所以选择越多，能力越大。三、行动层面。行动层面指的是做什么，有没有做，即能力的挑选和实际发挥，是指我们如何用自己的能力去做事情。在我看来，行动层面就是自己觉得应该做成那样，并将这种想法提升到信念的高度，然后能将其实现，也可以叫做胆识。四、环境层面。环境层面的思考包括了对所有身体以外的条件的感知，比如人、事、物、地点、金钱等等。在思维的层次中，每一层的思考都会对下面的思维层次产生影响，而更高层次思维上的改变将会向下传递，从而在低层次上产生相应的改变。层次越低的问题越容易解决。日常生活中的问题多是环境及行为层次的问题，当问题是在信念价值观的层次的时候，解决起来就更为困难。一般来说，一个低层次的问题在更高的层次里容易找到解决方法，反过来说，一个高层次的问题用一个低层次的解决办法则难以有效果。比如在经济最为低迷的时期，企业家激励自己的营业部长，现在咱们公司的订单很少，你要加倍努力，从客户那里争取更多的订单。而营业部长势必会找各种借口，争取订单是多么困难，当前的市场环境多么不景气，不光是我们公司，同行都在苦苦支撑，这是大环境所导致的。总而言之，营业部长的各种说辞都是倾向于向外求，这样的思考是解决不了眼前的问题的。但是如果用思维逻辑层次来推演，往往就能找到更本质的原因。首先从环境层面来看，即使是经济低迷，也依然有很多人企业经营的风生水起，而且现在的互联网社会让彼此之间的连接和沟通都更高效，当下环境反而是能够证明一个人硬功夫的绝佳时机。从行为层面来看，这个营业部长目前应该很懒惰，只懂得坐以待毙，不懂得去想办法突破困境，甚至认为维持现状反而是一种幸运。然后从能力层面看，他没有过硬的销售技巧，也没有培养出一个忠实的客户，也没有人格魅力，更没有调动下属积极性的领导力。对此，他在价值观层面的信念往往是：经济环境恶劣，客户也过得不景气，
所以当下最好的办法就是维持现状，至少还能领到工资养家糊口。简单的推演之后，我们就会发现，上一层的思维模式是直接影响着下一层的思考方式的。如果这个营业部长把这几个层次的思考都理顺了之后，再从高层次到低层次对思维模式进行重新定义，那就有大概率可以真正的改变现状。这时候他可以先从价值观层面来重新定义信念，企业也好，个人也好，都要把逆境作为动力，实现更大的飞跃。萧条是成长的机会，企业就是应该通过萧条这样一种逆境来谋取更大的发展。基于这个信念，这个营业部长就不再把精力放在坐以待毙上，而是放在思考应对萧条的策略上，比如带领营业部的员工一起讨论平时那些一闪而过的好的想法、创意、点子，可以拿到客户那里，唤起他们的潜在需求，这样就能够有更多拿到订单的可能性。而后续这个营业部长行动上也会变得开放，懂得了不行的时候正是一切的开始，愿意在客户身上下功夫，也愿意去和下属积极沟通交流，而他所处的环境也会变得更加有利于他的个人发展，从而让人生进入一个良性循环。在更高的思维层次上进行改变，往往才会从根源上解决问题，产生质的变化。你对于时间、因果法则、利他的认知，决定了升维思考的高度。关于提升思维的层次，很重要的一点是把时间、因果法则、利他心这3个维度纳入考量。大部分时候，我们都容易高估短期的利己的收益，而低估长期的利他心带来的价值。但是如果加入以上3个维度，那大部分事情就容易变得清晰明了起来。关于这一点，我想做以下详细的解释。关于因果法则，我们可以理解为思善行善就会有好的结果，相反，如果思恶行恶就会有坏的结果。但实际上，有时相应的结果并不立刻呈现出来，所以我们往往不太相信这个因果报应法则。我们有时候会想，为什么那个人做了那么多的善事，却依然那么痛苦？为什么那个人人品那么好，也做了善事，身体却那么不健康？真可怜。我们也会问，为什么那个人挖空心思做了那么多坏事，看上去却过得不错，还住着豪华的房子？这样的事例经常会看到。因此，不管和尚们怎么念叨因果报应法则很灵验，我们这些凡人往往会觉得没法相信，事实好像并不是这样。我们要知道，因果报应本来就不会马上出结果，因果的呈现需要时间。也就是说，在因果法则的思考里，我们往往就是只看到了眼前，而忽视了时间维度上的升维思考。虽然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，如果从20年、30年这样的长时段看待人生的话，但它就是这样的，因果是一定会报的。所以可能看2年、3年，因果不一定能呈现出来，但如果以我们的一生来看，思善行善就一定会有善果，思恶行恶就一定会有恶果，这一点是非常清楚的。所以以自我懂事以来的30年左右的长时段来看，作恶的好报的事情毕竟还是没有的，而且好人也不会一直遭遇不幸。以30年左右的时长来看，这样的好人最后总是一定能获得幸福的。所以我认为，以30年的时长来看，因果大体上还是符合情理的。为了证明以上结论，我想举出下面的实例。京瓷在美国有一家生产电子零部件的子公司，名叫 AVX 公司。那是20多年以前的事情，当时 AVX 公司在电容器领域处于世界领先地位。为了把京瓷发展成综合性的电子零部件公司，需要 AVX 公司加盟。基于这种判断，我向 AVX 公司的董事长提出了收购该公司的要求。这位董事长爽快地答应了。收购采取了股票交换的方式，我们决定把当时纽约证券交易所以$20左右的价格交易的 AVX 股票高评 50%， 即评估为$30，与在同一交易所上市的实值$82的京瓷股票进行交换。
但对方董事长立即提出$30的价格仍然偏低，要求再增加，希望以$32成交。当时在纽约证券交易所 AVX 的股票交易价格是$20，我们提出以$30交易，但他们却希望以$32交易。我们京瓷的美国公司的社长和律师都表示强烈反对，但是我却认为这位董事长要对他的股东负责，对他而言即使提高$1也是理所当然，他的要求应予理解。于是我仔细考虑后同意了对方的要求。然而当双方股票正要实行交割时，纽约证交所道琼斯指数大幅下跌，京瓷股票也跌了$10，变成了$72。看到这种情况，对方董事长又提出要求，把原定的82对32的交换条件改为72对32。通常的看法，如果是因为京瓷业绩下降引起股票下滑，当然京瓷应该负责。现在是股市全盘下跌，改变交换比率完全没有必要。京瓷一方的有关人士异口同声主张驳回对方的要求，但是我还是再次接受了不利的变更条件。这既不是出于什么算计，也不是感情用事。收购合并是两种文化完全不同的企业合二为一，是企业与企业结婚，应该最大限度地为对方考虑。收购之后，京瓷股票一路上扬， AVX 公司的股东获利丰厚，他们的喜悦之情感染了公司员工。一般而言，被收购公司的员工对收购公司总是抱有抵触和不满，但 AVX 的员工却因为京瓷接连的高姿态，一开始就能友好交流，而且很自然地接受了京瓷的经营哲学。有这么一段经历，收购后的 AVX 公司继续成长，不到5年又在纽约证交所再次上市。在上市过程中，京瓷通过出售股票获得了丰厚的回报。20年前，许多日本公司收购了美国公司，但后来由于亏损不得不纷纷撤退或出售，像京瓷收购 AVX 公司这样成功的案例几乎没有。看最近的新闻，日本企业与外国资本合作，因为双方的主张不合，很难达成谅解，最后谈判破裂的案件很多。我认为他们的失败和京瓷的成功之间最大的差距在于，是只考虑自己的利害得失呢，还是要真正的为对方着想。这种新的差异就是不同的思维层次带来了不同的结果。尊重对方，为对方着想，也就是利他的行为，乍看似乎会给自己带来损害，但从长远看，一定会给自己和别人都带来良好的结果。当把思考架构于时间、因果法则、利他心之上，我们的思维视角就提升到了一个新的高度。用升维思考来降维打击，才能完成人生破局，从低层次的思维模式逐层往上探究高层次的思维模式。这样一种升维的过程，往往能够挖掘出问题的关键和事物的本质，而同时结合时间、因果法则、利他心3个维度进行思考，则会让我们更清楚事情未来的演化方向，明晰自己的选择。当我们具备直接抓住事物本质的高层次的眼光时，也就拥有了降维打击的能力。它让我们从眼下的困局中跳脱出来，以一种全新的方式来看待世界，就能够摆脱私心、利己心的束缚，走出利害和执着的圈子，从光明正大的利他心出发，一切问题答案往往简单明了。这就像在玩游戏，打不过敌人，打不过怪兽，你非常憋屈，那该怎么办呢？这时候你就需要去升级自己的装备，添加各种技能属性，这样才能提升你的战斗力，对比你装备差、战斗力比你低的对手进行降维打击，从中获胜。其实，在解决复杂问题的时候，首先需要将自己的思维提高一个层次去审视，以高层次的思维角度去观察事物，这样你就更容易看清事实的真相，从而改变现状，也就是成了水到渠成、顺势而为的事情。人生就是一场长途跋涉的旅程，有时候我们会途遇迷雾，等于在看不见前进道路的情况下追逐目标。这时候，如果我们试着爬上一处高地，试图在黑暗中寻找道路，那就必须有照亮黑暗的光。
这个光就是信念。正是因为有了信念这一束光，往往就能辨别出旅程的方向，才能持续前进，然后继续鼓起勇气，耐心地走下去，最终实现成功。如果你发现自己总是周而复始地遇到同样的问题，那就需要提升自己的思维层次，用升维思考来降维打击，从而完成人生中的破局。好了，本期就到这里。如果您觉得我们的视频不错的话，欢迎点赞、订阅并转发给身边的朋友。我们下一期再见。